Thank you.
起来，左手掌心开始向上，呼气，左手向上，右手向下，压脖掌，呼气，左手。好了，吸气，同仁。呼气，关下这个会。好，深呼吸。这一次，右手掌心开始向上。呼气，右手向上，左手向下。呼气的时候，好，再来吸气，同仁。呼气，同仁。好，来再吸气，吸气。双手。好，接下来。倒带左头尾，首先呢，让左脚向后跨出一步，同时右手向前，右手向后。好，这里注意，我们两个掌心呢都是伸展向前冲的，肩膀可以不要翘起来，握起来。我们腿呢来到一个弓步的状态，这个呼气把重心顶上左腿，让双手握拳向上。然后再吸气，呼气。再来吸气，呼气，好，最后一遍来吸气，呼气。好，这一次我们让身体先回到往常的状态，然后慢慢的蹬直右腿，让这双手握起来，双手握起来。这一次，和右脚向后一大步。身体来，配合吸气，呼气的时候把重心顶到右腿，再来吸气，呼气，呼气，呼气，来这个边吸气。再一次吸气，我们同仁。这一次慢慢的蹬直右腿，让双手然后向前收，收回右腿，倒转右腿的练习在这里。接下来，中掌量式，首先让双脚依旧分开一点空间，在这里，双手在小腹前，吸气，双手。好，到胸部的位置转掌，让我们的掌心相对。呼气的时候，双手伸展向前，找到一个惯例举止的感觉。好，伸到极致的时候，让双手放松，合掌。这次吸气，双手伸展向前空。注意不要耸肩，把你的肩膀下下来。好，保持一个呼吸，慢慢的呼气，双手。回到我们小腹的位置，再来吸气，到胸部转掌心相对，呼气，惯例举止向前推，好，推到极致，慢慢的合掌，吸气，上，呼气，慢。胸部让掌心相对，呼气，关节一直在推，好，放松，合掌，吸气向上，呼气，关节，自然的，好，接下来酒鬼。首先呢，我们来到起势，让我们的身体呀、先在左边左腰部进行抱球，左手在下，右手在上，微微的去点膝盖，配合吸气，慢慢的跟着膝盖，让右手向右侧，左手呢
吸气的时候，来眼睛从右向前向上，来这个柔软，看我的头部。好，再一次呼吸的时候，慢慢的回来，来眼睛看你的后背。好，来吸气。好，来吸气，慢吸。好，来吸气，慢慢吸。这一次，注意，让我们双手呢来到我们右侧，保球。这个吸气，慢慢的蹬着双腿，让右手和左手在左侧，左手注意背部，右手呢在上方画一个大大的圆。耳朵，把这一次呼吸的时候向下去看，看一下我们的脚后跟。好，来吸气，慢慢的让身体转回来，呼气，看脚后跟。好，来吸气，抬头，慢慢的去。来吸气，慢慢的吸，呼气，准备收手，同时让手指慢慢的收起来。这就是九轨八马上的练习。接下来三排落地式，首先呢，让我们左腿向外开一点，好，双腿打开，让脚尖呢微微向外开一点点，吸气，让双手掌心向上。好，注意不要耸肩，首先往下走，放松。呼气的时候，转掌心向下，同时向下按，让双腿慢慢的放松，慢慢向下蹲。启动您大腿前侧肌的力量，尽可能让双手放开，然后再一次吸气，翻转掌心向上，带动身体。起来，好，再来一遍，呼气，掌心翻转向下，身体向下蹲，慢慢的蹲，尤其呢，有些膝盖不好的朋友们，一定要慢慢的蹲，然后把大腿前侧的肌肉组织起来。好的，来吸气，掌心翻转向上，慢慢的来做起，慢慢的起，双手呢依旧。最后一遍，同学们，掌心翻转向下，向下去落，落的过程呢，请呼气。好，来掌心翻转向下，慢慢的来。双手翻转向下。接下来轻柔探掌的练习，在这个动作基础上呢，先以双手握住的这样一个状态，注意两个背。先来做左侧的练习，让左手向外侧去打开，好，右手保持不动，注意我们的肋部，让左手变成龙爪，配合呼气的时候，同时发嘘的声音啊，呼气，让左手从左侧推向我们的右侧，好，再来。配合嘘的声音，呼气，好，再来一次吸气，呼气的时候，好，在这里双手慢慢呼吸入住，接下来右手的练习，让右手向右侧展开，左手保持控制肋骨不动，向右手变成龙爪。配合先一次吸气，呼气的时候让右手推向左侧，来再一次吸气，呼气的时候
去。再来，右手，将右腿伸展，来变成弓箭的时候变成爪，向左侧一推。再来，继续，呼气的时候向下。向左侧推，提起，呼气向下，来，提起，呼气，好，提起，让双手不碰，好，稍微放松。接下来右举直的练习，我们先做左侧的股弓，让右脚的脚尖向内微微的扣一点，来，左腿脚尖来到一个屈腹，在这个状态下呢，你的左腿可以随时抬起来，找到一个屈腹感觉，在这个基础上双手握拳，从我们的两肋慢慢的向上提，当腋下的时候来抬腿，呼气的时候来到中腹，好，再来吸气的时候，让重心向后，让你的身体来再做一个弧，呼气向前推。好，这次做完，让双手把你的握起来，把你后侧的脚跟来，脚尖点地，脚后跟抬起来，同时让双手再向上推。这一次尝试把你的左脚脚跟也抬起来。把你的脚尖点地，左脚脚尖点地，脚跟抬起来，让你的双手完全压在地上，同时让你的右脚也抬起，打开你的胸腔。如果在这里呢，你觉得你胸腔更打开，可以尝试把你的手向前再伸展一点。把吸气，慢慢的把你的脚收回，双手在胸前。双手握拳，向着身体画一个大大的圆，然后腋下抬腿向前一步一步，好，再来，继续用脚后腿，整个身体进行大大的伸展，好，呼气向前收，这个做完，让你的双手呼气，后面的脚跟抬起来，同时把你左腿的脚跟抬起来。
胸轴前屈肌，呼气上扬下腹，收腹有活量。第六步，这个腹部直立。那接下来，打呼，对，首先让我们要做一天的动作，让我们双手掌根从后边反去压住你的耳朵，好，要完全的压住你的耳朵，直到你听不见外面的声音。在这个状态下，你要注意，让你的食指扣在你的中指之上，去做临天府的练习。咱们弹敲七遍，好，七遍弹敲完之后，来配合吸气，让你的背部伸展。呼气的时候，向前去做一个微微的前屈，好，慢慢的来，再一次呼气。做一个中度的前屈，这一次的前屈呢，让我们的背部和地面的均衡和平衡状态，达到一个中级的平衡。而这一次呢，就是配合继续慢慢的举车，而这一次配合呼气，我们最后一次大大的前屈，大大的前屈，能前屈到什么样的地方？就是哪个地方？去感受一下你后臀的拉伸，但是注意不要疲惫。好，在这个状态。膝关节和背部所驼背的话，你就尝试把膝盖微微的弯曲，这样去找到背部伸展的一个感觉，再一个前屈就可以。好，来慢慢的吸气，在这里再做七遍扭开你的练习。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好，让双手慢慢的打开。这就是。最后一次吊腿式，让我们双手在小腹前十指相扣交叉，配合吸气，双手这样往上。好，到胸部的时候，转掌心向前，向前推。这个过程呼气，在吸气的时候把掌心翻转回来，这样子。配合呼气，这一次掌心向下推，同时身体慢一点转身。好，让我们双手呢，系统的贴在地面上，如果不可以的话。在这个基础上，把你的重心给到你的双手，抬起你的脚后跟。好，吸气抬起脚后跟，呼气的时候放松你的身体，脚后跟向上砸。再来，重点吸气，吸气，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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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气，吸气。吸气，呼气，吸气，呼气。好，保持身体的不动。这一次呢，让我们的头向左侧去转，同时让我们尾部也向左侧去做扭转。好，来吸气，慢慢的还原。这一次呼气的时候，眼睛看向我们右后方，同时让我们尾部向右后方。好，来吸气，慢慢。再来，配合呼气，让面部转向左侧，同时也与向左侧一点。好的，谢谢。呼气。双手